二三四，春天的风对面吹来，装入阮的心内，温柔的情藏着关怀，我踮你的心海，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对阮一直爱，一直爱。缘分安排，不免疑猜，接受你的爱，你的爱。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深深爱你在心内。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推荐介绍教唱的这首歌呢，是张蓉蓉小姐的作品，这是《春天的风》啊。刚刚有听到岳云老师唱了一段哈，轻快好听，介绍给大家。这首歌词曲作者是石国仁老师啊，这是 G 大调啊，这是 G 大调哈，So 大调的歌曲啊，4拍子就是1、2、3、4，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呢，轻快的114，就是1分钟呢有114拍。来，我们来看这首歌。第一小节呢，我们从拉来下歌了，拉啦啦啦，西哆哆西哆西拉，2来一起来，啦啦西哆。哆西哆西拉，要注意到这个风有1拍半，风本身1拍，还有一个附点，右半拍。啦啦西哆哆西哆西拉，春天的风对面吹来，春天的风对面吹来。来打一个勾勾，就是给大家建议，给大家换气的地方。来，我们继续说。啦啦啦，西哆哆西哆西拉，嗦嗦嗦拉嗦咪瑞咪2、3、4，嗦嗦拉嗦咪瑞咪2、3、4，装入阮的心内2、3、4，装入阮的心内2、3、4，整就是钻进去了哈。这个字哈没有错，它是竹字边的哈，我看过呢。得注意的看呢，张蓉蓉小姐的这个 MV 她打的就是这个字，真的要把这个对这个春天的风呢从前面吹来吹到我的心坎里面去了哈，装入阮的心内。有没有发现过这个阮用一个4方形的框框把它框起来？好久没有提醒大家这个阮这个字了哈，要念那个。正确的念阮这个字呢，请准备一个嘴巴尖尖的鱼，水里有一条鱼，有没有？你要念那个鱼，是不是要把嘴巴尖起来？鱼，那这个你要准备一个牛牛黄牛、水牛、牛、牛巴的牛，后面再牛发一个嘴，准备一个牛的嘴型，尖尖的嘴型，发一个牛的音，然后读一个问，这样这个字才完整的读完哈。春天的风对面吹来，装入阮的心海内，装入阮的心内2、3、4，瑞瑞哆瑞，嗦咪嗦嗦啦，嗦咪嗦嗦啦，瑞瑞哆瑞瑞哆瑞，嗦咪嗦嗦啦，温柔这个。瑞呢，在这里画了一个毛毛虫这就是教大家呢，这要唱瑞哆瑞咪瑞瑞咪瑞瑞瑞咪瑞哆瑞瑞瑞咪瑞哆瑞瑞的这个的叫上波音，那这个就是那个波呢，就是那个波动这个水面有波纹的那个波3点水在一个皮的那个波，瑞瑞瑞瑞哆瑞那唱的时候呢。瑞的上行是什么？咪，所以我们要唱瑞瑞咪瑞哆瑞瑞瑞咪瑞哆瑞，温柔的金文午夜相吻的吻，金的温柔的心，嗦咪嗦嗦啦，藏着关怀，温柔的金
温柔的情，藏着关怀。来继续。多多多是啦，多是，多多多是啦，多是2、3、4，挖点哈，点呢？挖点你的心海啊，靠在你的心海啦。挖点你的跟这个流一样，上坡音啊，在那个西多西，多多多西多西啦，多西，那这个上坡音呢，这样表示就是告诉我们这个字呢要唱 C， 然后这个你上行的那个音啊 C 哆，然后再唱回来 C 啊，这叫上坡音。来，哆哆哆西啦哆西，这个唱歌词的时候呢，这个毛毛虫不用唱，唱这个歌谱的时候，这个毛毛虫不用唱，可是唱歌词，请要把这个上坡音唱出来啊，来。我踮你的心海，我踮你的心海。好，我们从头再来一次来。春天的风对面吹来，撞入阮的心内2、3、4，温柔的心藏着关怀，我踮你的心海。好，来，我们继续。咪拉西哆，哆西拉嗦拉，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再一次，咪拉西哆，哆西拉嗦拉，爱的情话讲出未来。这个话呢，有1拍半，所以这个恭维恭呢，就剩下第4拍的最后半拍了哦。所以请要注意啊，不要这个话一拖了2拍啊，这个讲就不见了啊。来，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啦啦哆啦嗦啦嗦咪2、3、4，啦啦哆啦嗦啦嗦咪2、3、4，对阮一直爱，一直爱啊。对阮一直爱，一直爱，这个爱呢可以唱稍微短一点点啊，怎么样？显得比较俏皮。来，对阮一直爱，一直爱2、3、4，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对阮一直爱，一直爱2、3、4，瑞瑞哆瑞2，咪嗦咪拉2，瑞瑞哆瑞2。为什么我数2？因为这里还有1拍哦，我怕同学讲拍，所以抢拍，所以数2来。缘分安排 A， 上坡音又来，有没有？瑞瑞咪瑞，瑞瑞咪瑞哆瑞，缘分安排。唔免疑怀疑的疑，唔免疑猜，缘分安排，唔免疑猜。来，缘分安排，唔免疑猜。哆哆瑞哆西哆西拉2、3，哆哆瑞哆西哆西拉2、3，接受你的爱，你的爱，接受你的爱，你的爱，接受你的爱，你的爱2、3，来，爱的情话，来，我们来一起来，1、2、3、4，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对阮一直爱，一直爱2、3、4，缘分安排，唔免疑猜，接受你的爱，你的爱2、3，拉哆瑞瑞咪瑞哆瑞，来，拉哆瑞瑞咪瑞瑞，拉哆瑞瑞咪瑞瑞，哆瑞咪瑞哆拉2。用真心在等待者，又搁有第2拍吼，来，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拉哆瑞瑞瑞咪瑞瑞，拉哆瑞瑞咪瑞瑞，哆瑞咪瑞哆拉2。来，再一次来，有情人，拉哆瑞瑞咪瑞瑞，哆瑞咪瑞哆拉2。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再来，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来，瑞瑞瑞咪瑞哆瑞咪2、3，瑞瑞咪瑞哆瑞咪2、3，深深爱你在心内，深深爱你在心内。
爱要转音，你来这个爱你这个转音要带进来，来，深深爱你在心来，来，它有它的韵母是什么？来，它的尾音是一，好，所以它因为拉长3拍，所以请硬要把这个一拉出来，来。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来，这个的呢，这在等待他唱的是，不是在等待用真心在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深深爱你在心来。我有把这个韵母它的尾音这个来这个一唱出来，对不对？好，来继续。拉哆瑞瑞咪瑞瑞哆咪瑞哆拉，再来一次。拉哆瑞瑞咪瑞瑞咪瑞哆咪瑞哆拉。来，我们看这个歌词：一粒心，一句爱，你是我的最爱。一粒心，一句爱，你是我的最爱。一粒心，一句爱，你是我的最爱。好，来。接下去呢，西西哆西拉嗦西拉三四，西西哆西拉嗦西拉四。我们一般都念一心一色拢无改，不对，人家这个张蓉蓉小姐唱的是一心一色拢改啊，所以这个呢不但没有张口它是个闭口音，嘴巴闭起来，上嘴唇跟下嘴唇合起来的不是根本就没打开了这个然后就没有打开，一心一色拢改。好，来我们从副歌来接，副歌就到。有情人来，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深深爱你在心来，一粒心，一句爱，你是我的最爱。一心一世拢不改。2、3、4，好。最后一行了，来，咪拉西哆哆啦啦瑞哆瑞。这一句我好喜欢幸福门牌挂着自由自在。来，咪拉西哆哆啦啦瑞哆瑞，咪拉西哆哆啦啦瑞哆瑞。幸福门牌，牌有转音，幸福门牌挂着自由自由自在。好，再一次来，幸福门牌挂着自由自在。来这边呢，你我的心相爱，心是闭口音，对不对？要记得我写了个红字提醒大家还有你的你，那这个你我他的你是什么？后半拍了，咪咪瑞哆西啦啦2、3、4，咪咪瑞哆西啦啦2、3、4，来听，1、2、3、4，听咪咪瑞哆西啦啦2、3、4，你我的心相爱2、3，相爱。你我的心相爱，你我的心相爱2、3、4。这一首歌呢，总共要唱3遍。第一遍唱到这个相爱呢，间奏4小节，然后呢，反复又从头来唱春天的风这个呢唱到这里，你我的心相爱2、3、4。第二遍呢，唱到这边呢，间奏8小节1、2、3、4、5、6、7、8 8、2、3、4、5、6、7、8，又反复又从头好，第一遍我们已经逐字逐句的教唱过了，对不对？来，我们来连着唱第2遍和第3遍碰到比较特殊的地方，我会停下来提醒大家一下来。我把节奏器打开，我们来唱第2遍和第3遍。来，1、2、3、4，春天的风，还记得吗？1、2、3、4，春天的风对面吹来，钻入阮的心内。我这里呢，这个地方我自己也常常唱错，钻入不对，钻入这个整只有半拍，入一拍来。1、2、3、4，钻入阮的心内。2、3、4、5、
温柔柔要上破音来，温柔的心藏着关怀，我惦你的爱，我惦你的心海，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对阮一滴爱，一滴爱。刚刚有提醒大家，对阮一滴爱，这个爱不要那么长啊，那稍微有一点短，然后这个一滴爱哈，接下去啊，这样会显得比较俏皮啊，会显得比较俏皮。来，1、2、3、4，对阮一滴爱，一滴爱，1、2、3、4，缘分安排。不免记猜，接受你的爱，这个爱跟前面的这个爱一样，请要轻巧一点哦。来，接受你的爱，你的爱，1、2、3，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深深爱你在心内，1、2、3，一粒心，一句爱，你是我的最爱，一生一世拢无改，拢唔改。好的，你看。我也会唱错，唱成东抹盖，对不对哈？记住哈，请大家一起来记住，一生一世拢唔改，幸福门牌挂着自由自在，你我的心相爱，1、2、3、4。好，接下来间奏8小节之后，我们又从头来，1、2、3、4，春天的风对面吹来，装入阮的心内，温柔的情藏着关怀，我惦你的心海，爱的情话讲出未来，对阮一滴爱，一滴爱。缘分安排，不免记猜，接受你的爱，你的爱。有情人的世界，用真心在等待，深深爱你在心内，一粒心，一句爱，你是我的最爱，一生一世拢不改，幸福。门牌挂着自由自在，你我的心相爱，1、2、3、4，停！哎呀呀呀呀！这首歌呢，唱到这里哈，3遍都唱完了就结束了哈。这个要提醒大家的就是，我画上坡音的地方呢哈，我惦你的心，要一下啊，还有呢瑞哆瑞，温柔的心。温柔的金，这个我忘了圈起来，这个金也是要闭口哈。温柔的金，要记得哈，瑞哆瑞咪瑞，要唱上坡音这首歌呢轻快好听这是张荣荣小姐演唱的歌曲呢，欢迎大家到 YouTube 呢来去欣赏一下张荣荣老师的 MV， 再回来学这首歌，就觉得更有 feel。今天的教唱就到这边结束，我们下次再见，祝大家练唱愉快，拜拜。